整个的光照到建筑上就是阴天的味道啊。但是我们要做白天，白天怎么样？白天天空是蓝色的，是不是蓝天白云啊？然后呢，有一点黄黄的感觉。说我们天空的颜色啊，一定要有冷色，就是蓝色。这第一个啊，就是灯光是什么？打一下啊，是颜色加上体量啊。刚才说的是颜色，是不是？体量啊，颜色就是我们说了啊，阴天的灰啊，白天的冷，对不对？清晨的黄啊，那个黄昏的黄，夜景的黑，对吧？然后体量叫什么呢？体量叫做光影关系啊。光影关系就是我们比如说画画的时候啊，对吧？工作中啊，以前在那个学环艺毕业的啊，环艺学画画的同学应该知道啊，我要去画一个眼睛或者画一个苹果，对吧？那你应该知道啊，这些东西的体量来于明暗，是不是？亮面啊，灰面、暗面。你的物体没有明暗，怎么可能有体量？你说你的山有起伏，你看有没有起伏啊？我看不看得到这个起伏的感觉？没有。但是我在显示里面看不看得到？看得到。看到没有？我就知道啊，这里有个起，这里有个起，这里有个起，它是这样的一种状态。我在这里有没有？没有，就证明你的光是错的，能不能懂？你的光的体量是不对的，你的光把细节打没有了，你的物体怎么可能有空间关系呢？远近关系都是没有的。说这个光怎么说不对，对不对？细节是不够的啊，所以我们需要选择光感有层次，就是有明暗的，那这个就是 HDR， 好不好？所以为什么现在都用 HDR？ 怎么用一灯大师，对不对？很简单的逻辑啊，因为这个灯光呢就是真实的天空，给它 VR 位图，能不能懂？很简单吧？是吧？你理解透了啊。其实做实外呢，就是理解加上命令完成一个项目，很好理解啊，很好理解。那比如说我要做黄昏，或者我要做清晨啊，那选择一个带有一点点黄色的天空，干净的天空啊，这个行不行呢？也行呢，对不对？然后天空的话呢，一定要有明暗啊，就是我的天空啊，一定有高亮的地方和高暗的地方，因为这种亮暗啊，会影响到建筑，影响到场景。这个光它是有传递的，亮的地方就应该让这个物体呢亮起来，对不对？暗的地方呢，应该就有衰减啊。都选择的是这一个好，然后呢，把它拖出来啊，通过我们的灯光里面的纹理拖到材质中，关联复制啊。然后呢，亮度够不够？不够，亮度给亮给了3，对吧？你要理解啊，现实生活中的灯光啊，它的亮度应该怎么样？有人说老师，我根本就不懂亮度，我的美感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我喜欢蓝的还是喜欢绿的。有没有这种人？有的啊，好不好？就是他的恋爱经历比较少，他不知道是要什么啊。我谈恋爱是一种感觉啊，我结婚是一种感觉，是不是？就你要去干什么尝试，是不是？你要去尝试啊，你要去提升你的美感。记住了啊，为什么这个建筑好看啊？因为这个建筑干什么？有体量，对吧？体量在哪里啊？亮面有没有？灰面有没有？暗面有没有？光从这边来的，这是体量，好不好？把你建筑的平了。这最基本的啊，物体都是一样啊，什么植物啊，是不是？植物啊，建筑啊，玻璃啊，车辆啊，人物啊，都是有明暗的。光从这边来，建筑这一块呢就亮，植物这一块就亮，简单吗？所以我们需要啊，通过灯光啊，这个明度啊，去表达我们整个的一个真实环境啊，然后呢炫一下啊，这是3D 加上 VR 啊，3D 加上 VR 啊，别闹啊，看一下名称好不好？看一下名称啊，我的那个直播间的名称啊，这是3D 啊，我会教什么呢？教你们室外动画，全部下说的简单一点啊。如果说你是零基础，听清楚了啊。如果说你是零基础小白啊，好不好？你跟着课程走啊，2个月的周期，你能够做出这种效果，好不好？可能比这个差一点啊，因为美感还不够。就这种东西你能够做出来的啊。3维炫的啊，这是满足于房地产啊，满足于房地产跟做室内效果图呢是一个逻辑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这室外啊，室外要难一点，室外动画呢没那么卷，这个有一说一啊。